八条做人真言，让更多的人了解你的为人。一，我选择厚道，不是我笨拙，因为我明白厚德能载物，助人能快乐。二，我选择善良，不是我软弱，因为我明白善良是本性，恶会遭报应。三，我选择忍让，不是我退缩，因为我明白忍一忍风平浪静，退一步海阔天空。四，我选择宽容，不是我懦弱，因为我明白宽容是美德，美德没有错。五，我选择糊涂，不是我真的糊涂，只是不愿计较，大度应对而已。六，我选择真诚，有话直说，不是我傻，因为我明白唯心奉承是应付，忠言逆耳是负责。七，我选择宽恕，不是我没有原则，因为我明白得饶人处且饶人，不能把事情做得太绝。八，我选择重情重义，不是我太执着，因为我不愿割舍那份缘分，不想掩饰内心的情感。